主子命文眼前来邀约，今夜与主子在别院一叙。别院？什么别院？是那个不让人见的别院吗？正是。看来郡主在主子心目当中的地位已经有所不同。敢问郡主是否愿意答应今夜的邀约？不见。这些是马郡主送你们的礼物。既然是郡主的好意，都收下吧。谢主子。谢主子。该谢的不是本王。主子，属下斗胆。当初怕是主子一时气话，所以没敢扔。马摘星，可准时赴约吗？郡主回答：不见不散。西殿萤飞，思悄然。孤灯挑尽，未成眠。迟迟钟鼓，初长夜。耿耿星河，欲曙天。悠悠生死别经年，魂魄不曾来入梦。殿下也懂《长恨歌》。白居易，字乐天。此人名字居易又乐天，却偏偏写首《长恨歌》。本王想知道，他到底恨些什么？曲中又能否不恨？那殿下是否有答案了呢？最后两句说了：天长地久，有时尽；此恨绵绵，无绝期。只是，博王殿下的庭院如此之美，为何要禁止他人踏足？为何今日却邀摘星前来？因为铁树开花了。你是第一个踏入本王禁地之人，可知道本王为何要救你？因为我一直认为，你与我的婚约全为了利益而做，才会对郡主的为人有所偏见。直到昨晚，本王无意间发现，郡主确实是个为保护自己心中的信念，坚持到底，不顾他人误解，善良美好的人。你们以前相处，郎仔是怎么称呼你的？他唤我星儿。星儿。
心儿就不苦了。王仔，回不去了。心儿，也别再抓着不放。你自责的太久，应该忘掉过去，好好的过日子。我一直在这守候，未曾变过，像10000年前那一颗星宿，依旧在闪烁。3招解决你。郡主喜欢什么兵器？小心！长兵器不适合郡主。这是奔狼弓，是本王的收藏。一来是回礼，二来，弓箭是远距离杀伤力极大的武器，很适合郡主。这上面的图腾好美啊，应该很贵重吧？喜欢吗？嗯，喜欢。过来。永远，也许不远，带着爱再遇见，心跳总穿过。主子是怎么知道郡主一定
定会喜欢奔狼宫啊。哎呀，瞧瞧，主子这是在教郡主射箭呢，还是谈情说爱？每当一而再想念，没有往后退的空间，已经被爱包围。再一眼，看看谁先融化谁；再一遍，将太阳保持到完美；再一点，堆积越来越细。看来郡主还是很有天分的。我有一个好师傅啊，多谢殿下。跟我回宫里吧，我找了一个太医，让他看看你的腿。郡主的腿有根治的可能吗？回博王殿下，损伤已久，导致筋骨气血虚弱，而右腿伤的比左腿更重。不幸中的万幸是殿下及时救了长贵的郡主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本王要你尽全力医治。是，微臣日后定当尽力医治。但郡主的腿伤，纵使华佗在世，也束手无策呀。幸而并不影响平时作息，微臣开些健骨壮筋、补养气血的药方，每日一帖，喝上1个月，谨记。用药期间，请郡主不要做些令双腿太过负重的行为，比如骑马。若再次受伤，恐怕不良于行啊。